我肯定吃的噻，我跟你说嘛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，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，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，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纯辣锅还是鸳鸯锅？纯辣锅。香油还是麻酱？香油。牛肚还是鸭肠？鸭肠。鸭血还是猪脑？猪脑。自己吃还是和家人朋友一起吃？和大家一起吃。Tips 的话，就是第一，你今天如果要选择吃火锅的话，我建议大家穿一套昨天穿的衣服，因为它会有很范儿的情况。对，第二个 Tips 的话就是，如果你决定晚上吃火锅，那你中午的那一顿最好就别吃，对，晚上你把它吃爽就好了。不是你吃的太嗨了，好丑哦！你这咋能分儿分儿的吃嘛？你吃的分儿分儿的太就不像话了就，还是要有一点偶像包袱嘛。真的是啊，到时候各种表情包就是这么乱飞。一见钟情的原因就是我的眼里只有你，只有你才能救我命，坐云上车夫人小本地平。笑一笑，10年少。Feel the beat that will make you move and then dumb.